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王来头，西瓜尾。伊的意思是讲，王来头甲西瓜尾较甜较好食。这嘛是农民根据因种作的经验，甲咱教爱安怎经果子。王来头甲西瓜尾较甜是有因端的，因为王来是尾头开始生长，安尼就会尾头生黄，食起来就会较甜。西瓜是伫土骹生长，尾仔的部分较低，所摆西瓜尾会较甜。顺续甲大家提醒，王来的头毋是绿色的部分，迄是叶仔，嘛就是王来的尾仔。大家毋通母毋对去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